在边，凌云壮志冲九天。我今统领人火马，要夺宋阿史。新疆阿山，金榜大平章，莫立阿之。奉了老王之命，带领十万人马扫灭宋氏天下。前面已是欧塘关，今待黄道吉日，正好发兵二郎的。欧塘关去呀车。派胡言放马过来。
下到岳元帅那里搬兵求救，用我伺候。是。将此事信下到岳元帅帐下，不得有误隐瞒。Thank you.
传绕嚷，战阵势，魂似战步，一举起。众位将军听了，听了，元帅身仗，两相伺候。Thank you.
去招战列元门，无想当立汗马逊，但愿得遂凌云志，因患而胜方成信。此碰举宋时微臣，只因金人作乱，安奉圣命统领人马四路征剿，今日无有军情，战唐军有伺候了。是奉了总朕命，前来搬救兵。门上哪位天使？做什么的？烦劳统领，奉了金从臣之命前来下使。候着。启禀元帅，棋牌求见。传是。里面传消息了。是。与元帅叩头。罢了，棋牌，你奉何人所差？奉金从臣所差，现有诗信一封，元帅请看。臣上来，待本帅一观。是。原来是金兵围困后唐关，请本帅前去解围。棋牌，并知你家从阵，本帅大军随后就到。遵命。众位将军，元帅，金兵围困后唐关。哪位将军愿带人马前去解围，当掌旗令。元帅，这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，末将不才，愿带领一少人马援救欧唐关。何患金兵不吃，虎口不灭。好，就命你带领三千人马援救欧唐关，听本帅令下。啊，
门坐等请缨。岳元帅大军已临城下，再探啊！众将官，有是臣迎接岳元帅去者。啊！是牛皋元帅赏在后头呢。哎呀，我当时岳元帅原来是个小小的县卿，我想这县卿官见了本镇理当叩头，怎么反叫本镇免叩头？真正岂有此理。是了，像是探子报事不力，所有有重则死事。啊，你慢扎，金从镇休怪探子报事不明，迁怒于他。像咱牛皋每逢吃兵，居他元帅旗号。是了，想是你敲赞不齐，此地用赞不着。三军的有，拨马转去，拨马转去。慢来，两军息怒，不责罪于他也就是了。哎，这便才是，你若难为了他，咱牛皋就无有体面了。是，将军请至城内歇息。同朕请。将军请。只可岂敢，身为大将，为国勤劳，何言辛苦？得得有酒，与将军接风。怎么有酒？有酒。如此讨饶了吗？酒饮半下。
军前，总阵前。金总阵，你这酒可是陈心请咱牛皋的么？自然是陈心呐、啊。既是陈心，就该还大杯大坛。哦，好好好，棋牌还大杯大坛伺候。是。哎，好好好。好，满上满上。哎呀，岂止！岳元帅怎么差来过如此莽撞的信息？满上满上，如此好酒贪杯，岂不误了国家大事？齐总镇金兵攻岛，堂官甚急。再一探啊！接着，金兵兵临陈家，如何是好？金总镇，咱在那里吃酒，你在一旁怎么嘀嘀咕咕的，成什么待客的样儿？金兵攻打欧堂官甚急。怎么讲？攻打欧堂官甚急。好问。既有此事，何不早事？待咱吃足了酒，再杀退这些反兵反将。吃着。换牛半坛，三军的，将这半坛酒带到两军阵前，稍时我还要饮呢。将军不可如此。无妨事，无妨事，带马，带马。军带酒上阵，倘有差池如何是好？带马低楼去者。杀进城去，击穿不完了。
番将休得猖狂，牛皋来也，开呀陈！杀！你就上阵，难道你就不怕死？那就来，那就来，我还要赢呢、啊！这国南蛮死到临头，他还不知，我看你呀，要做个阴司鬼呀！好狗头，哎，看见。啊将番将人头割下，绑在马尾之上，随谋冲入敌军。咱幸亏吃了半坛酒，若是吃上一坛，就将那些番兵番将杀得过干干净净的。哎呀，将军真乃虎将也，夸奖了。将军亲至城内歇息，从朕亲朕的事。自古探兵不厌诈，假酒癫狂，我杀了我他。
身为藕塘关总兵，自幼教我读书演武，习教文武全能，可恨金兵入寇，围困藕塘关，想我既有全身武艺，就该出关杀敌，为国报效才是啊。怎奈我身为女流，不能配甲临阵，思想起来，哎，好不忧闷人也。下酒宴与他接逢，不想他彻底是大醉，此时金兵前来讨战，牛皋将军带酒上阵，
两军阵前，那番将见他是个酒醉的人儿，那把他放在眼里。谁想牛皋将军趁其不备，一剑将他打下马来，那子口吐鲜血而亡，又将此兵杀退，竟然大获全胜了。如此说来，真是一员虎将也。可真是一员虎将啊！可算是一员虎将也。啊，夫人，下官有一事，不知可当讲否？老爷有何言语，但讲无妨。我有意将一枚终身许配牛将军，不知夫人意下如何？得了，不曾去过七世，但不知要怎样与他提亲呢？夫人但放宽心，家园过来有将本镇的红衣新帽与牛将军送至官驿，叫他穿戴起来，就是本镇请他吃杯喜酒，快去快去。遵命。阿夫人，准备洞房，打扫花堂，稍使牛将军到此，与他二人完成花烛。遵命。夫人，请。牛将军到，有请。贵府家园，与俺送来红衣新帽，因是请俺吃喜酒，乃至来到贵府，又是这样悬灯结彩，光之辉煌。不知与何人完婚？咱牛皋来得慌速，这贺礼们未曾备来，只好改日再补，哎，也就是了。哎呀呀，将军有所不知，下官有一妹，年方二八，尚未婚配，且问我双全，我有意将一妹许配将军为妻，不知将军意下如何？啊，听从朕之言，敢是要与咱牛皋完婚么？朕是。哎呀呀，你身为总朕，怎么知法犯法？岂不知军中有令，临阵招亲，这斩这一条，咱牛皋时时的难以从命。您呐，嘿嘿，另请高明吧。将军不必多虑，一概之事交由本镇承担，近来良辰吉日，正好完成花枝。哎，使不得，董月参军。哎，使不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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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俺从政今去参见元帅。请从政少礼，请坐。谢元帅。不知元帅驾到，未曾原因，当面是罪。岂敢，请范命牛皋前来，不知胜负如何？是我白下小宴，与他接逢，谁想他彻底是酩酊大醉。谁得酩酊大醉？此时金兵前来讨战，那牛将军带轿上阵，两军阵前，那番将见他是个酒醉的人儿，哪把他放在心上？谁想牛将军趁其不备，一线将他打落马下，又将番兵杀退，我军大获全胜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金从政，你这府中为何这样悬灯且猜呀？元帅即问，下官不敢隐瞒，下官有一妹，年方二八，尚未婚配，且文武双全，我有意许配牛将军为妻。那牛将军言道，临阵招亲乃杀头之罪，他竟然逃婚而去了。哦，既然如此，金从政但放宽心，此事嘛，本帅一力承担，你且下面安排去吧。哦，是是是，多谢。庞将军，唤牛将军前来。遵命。啊，二位将军。元帅，本帅有意成全牛皋婚姻之事，二位将军意下如何？元帅成全，正合我等之意。牛将军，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唐将军，哪里去？元帅唤你。怎么，元帅唤我？等我换了衣服再去呀。不用换了。使不得，使不得。无妨无妨。使不得。你进去吧。牛皋参见元帅。贤弟少礼。谢元帅。恭喜牛将军，贺喜牛将军。启禀元帅，末将奉命援救欧堂关，不损一兵，不折一将，杀死番邦元帅，又杀退了番兵，此乃元帅之喜，非咱牛皋之喜，非咱牛皋之喜。你杀退则兵，固是一喜，本帅所贺之喜嘛，乃是另外一喜。末将无有什么喜事。贤弟，你就不要隐瞒了。实才金从政对我言道，他有意一妹，年方二八，尚未婚配，而且嘛，文武双全，许配于你，此乃是军中一段佳话。你为何逃婚而去呀？啊，元帅，听你之言，敢是要与咱牛皋成亲吗？正是。哎呀呀，你身为三军统帅，怎么知法犯法？怎见得？岂不知军中有令，临阵招亲者斩。你执意相劝小弟再次完婚，你岂不是引诱我误入那歧途了？好
好一个遵守军纪的牛将军，贤弟你有什么差错，本帅一律承担就是。哎呀元帅呀，此事朕朕难为咱牛高了。搀扶了汤将军，暂离上来。我不好意思。父义，朕前交接孟将，东方面天新郎，英雄淑女陪臣双，诸侠不念欢唱，冬月参新人。哎，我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在高堂夫妻对拜，送入东方。请元帅吃杯喜酒。慢来慢来，待本帅将牛将军送入东方再来吃酒。啊，元帅，你要送我到哪里去呀？送你到洞房去呀。哎呀大哥呀，你送我到洞房这一阵呐，可比不得欧堂关前那一阵，我是不管的，我是不去的哟。不必多言，众位将军拉拉扯扯送日东方。不要拉拉扯扯的，不要拉拉扯扯的。怎么不能走啊？我们一同进去。这洞房我是也能进日啊。无妨事无妨事，我们一同进去。你不要这样拉拉扯扯的啊，牛将军，你要小心伺候。
小姐请。啊，小姐，你因何不住在自己家内，却住在姐丈家中，是何缘故啊？将军有所不知，只因我自幼父母双亡，依靠姐姐抚养成人，又蒙姐丈严师教授，文能读得，诗史经书，武则习得，刀枪剑戟。近日金兵入寇，围困藕塘关，我正愁是个女流，不能冲锋陷阵，不想得配将军，今后当与将军一同报国也。是文武双全，真可算巾帼英雄也。常言道，虎将文中吃虎子，是强文帝吃文豪，武艺高文强，文是人好，算我牛高，言不文高。不敢不敢。啊，小姐，看这洞房之中倒也宽敞，我有意与小姐比拳一回，也好瞻仰瞻仰啊。如蒙将军不弃，我可要献丑了。请啊，请。何必那般艰
再来再来。小姐无意变幻莫测，咱牛皋时时的敬服，来日打破金邦之时又多了一条膀臂。小姐，你真是我的贤内助。将军夸奖了。看着洞房之夕，理应尽兴欢乐，我有意与小姐畅饮几杯，以请你我登科之喜呀！将军，请啊！日有日飞日逢了鹰，若隐若现的若流星，东方之中把酒饮的登科之喜落盈盈。牛郎织着梦，我的芳丛温馨。祝福灭去金邦邦。
天时不早，你我安歇了吧。慢着，我还有几句话说呢。哦，小姐有话请讲。将军听了。但是要与咱牛皋，哎，吟诗对对吗？正是。哎呦，我不认识字儿啊。不会对诗，那我就少陪了。哎，慢来慢来，只是不要难为咱牛皋啊。那您就请出题儿。等等，我想想。哎，好，等等等等。这海棠，海棠我对，哎，山药，海棠花，这海棠花，这海棠花我对什么？海棠花我对，哎，山药蛋。哎呀，妙啊！词虽不雅，字却工整，好好好。既是好，你我安寝了吧。慢着慢着，我还有呢。怎么还有？小姐请讲。等等，我想想。哎，想想想想。金环，金环，金环我对宝剑。一对金环，三尺宝剑。红粉佳人，黑脸大汉。红粉佳人耳坠一对金环，我黑脸大汉腰悬三尺宝剑。哎呀，妙啊！不想将军有此高才，真真令人钦佩。哎呀，小姐夸奖了啊！天时不早，你我同入罗围吧。